我们的光头强又来参加跑步大赛喽！哎，看我们的光头强这个矫健的步伐，跑起来还真够快呀！哎呀，地下这个针管可注意啊，别碰到它，不然会被砸的。哎光头强被刺砸了，完了，我们从头来啊！前面怎么那么多障碍物啊？我们再看到有刺得让着走啊！哎前面好像有一堵墙哎，光头强你别碰针管！哎呀，你看你又碰针管了！哎，光头强，哎呀，你得绕着走啊，你哪撞得过墙啊？哦，地下这个针管是能量水啊！哇，光头强收集地下能量水会变得更强大！哇，你看光头强变成了个绿巨人！哎，哇，绿巨人撞不过这个墙啊！这个墙这么结实！哎呀，那我们可得绕着道走了，这可得注意了！哎，光头强，你可得小心呀！哎，我看前面断交了，怎么办呀？哇，我们的绿巨人一下就跳过来了，好厉害呀！把这些坏人全部打跑了！哇，他直接搬起了小轿车，砸向了对面！哇，光头强，你这么厉害呀！哦，原来我们的光头强现在变成了一个大巨人！哇，太厉害了！你看这个墙一下子全部被他撞开了。哎，这个可得注意啊！对，刚才这个墙是不能撞的。哇，你看光头强还会飞檐走壁呀，太厉害了！哎，光头强，你怎么掉下去了？